现在呢，我为大家演示一下全口植牙该如何清洁呢？那全口植牙的部分的话，有分为固定式、活动式。好，那当然会使用牙线、牙尖刷、单数毛跟所谓的软毛牙刷。先讲解固定式假牙。那牙线呢也是一样，好，拉长到一个手背的长度，好，一个手臂的长度。那全口植牙的部分呢，如果在后端的话，可以稍微用牙线，好，进去之后呢，好，然后做一个吸型的部分，好，将这个后面的一些食物残渣给刮出来。牙尖刷的部分的话，是刷在植体附近的地方，好，我们要进去做个清洁。那如果进去的时候呢，它的空间不太够，那可以用超级牙线，也可以做替代哦。那在内侧的部分的话也是一样，可以用牙尖刷，好，进去清洁。好，那有些人会问我说，什么时候该换牙尖刷？那你可以看一下，牙尖刷有毛跟没有毛的部分。基本上，如果牙尖刷本身的主体有损坏，或者是它的刷毛脱落的话，就必须要更换哦。在牙尖刷大小的选择性呢，也会依照好进入的空间来选择。好，比如说有以下这些不同的 size， 可以来选择好进入的空间的尺寸大小。那简易来说的话，就是如果进入空间越大，就要选择越大的牙尖刷。那接着呢，我们来介绍单数毛。那单数毛的最主要的目的呢，是刷假牙跟牙肉交接处，在这细微的缝隙里面呢，用单数毛清洁是最棒的。那我们会建议呢，单数毛的使用呢，用顺向的方式来刷，好，刷这个表面。那在后端的地方呢，在后牙区呢，那我们就是用这样子是顺向的刷取。那在舌侧的部分的话，也使用单数毛来确保假牙跟牙肉之间食物不会堆积。在使用单数毛的时候呢，它应该是软毛且形态是完整的。如果在刷一段时间的时候，发现这个毛刷已经变硬了，甚至有些发霉，或者是已经有些毛刷弯曲的部分的话，那这个刷过的这个单数毛就建议好要定期的更换。最后呢，建议是用软毛的牙刷来做整体上的清洁。那软毛牙刷怎么使用呢？我们会建议用旋转的方式，顺着咬合面往上刷，而不是用水平的方式来刷。在舌侧的部分的话，也是朝向咬合面往上刷。在前牙或者是凹陷处的时候呢，有时候不容易水平的摆正，我们可以垂直的摆正，往上这样刷。在松信牙医诊所呢，还会教导使用比较特殊的软毛牙刷来去清洁假牙跟牙肉之间的缝隙。像这种凸形的软毛牙刷，最主要是比较深入假牙跟牙肉之间的缝隙，然后做一个比较彻底的清洁。接着讲解活动式假牙。接下来之后呢，你会看到有一些零件，部位的零件在这里面，以及口内会有一些植体的一些装置在这个里面的地方。我们那个植体的零件的部分的话，我们会建议是用软性的单数毛牙刷去刷起上方的零件处。在口内内侧的部分的话，我们也建议是用软毛牙刷单数毛去刷起。在假牙零件处的地方呢，也建议用软毛的单数毛牙刷去刷起。在凹陷处的话，我们是利用小头的方式去刷出一些食物残渣。在外侧的时候，我们是用大范围面积的牙刷。当我们清洁完假牙之后呢，我们就泡在假牙清洁锭里面呢，减少细菌的滋生。不晓得各位看了以上影片，是不是有学习到植体如何做居家的清洁呢？好，那治疗一阵子，刷牙一辈子。希望呢各位看完以上影片，可以使用植体长长久久。我是陈凯医师，我们下次见哦，拜拜。快上网搜索松心牙医诊所。